你困在倒位？风雨中的感情，你敢也会记？无奈秋风遐尼冷，阵阵吹点心情，心虚的笑容，是你最后的表情。你爱彼个人，伫咧等你，伊敢有亲像我遐尼啊爱你？过去情景像电影，轻轻浮在眼前，每一幕拢予我有讲不出来的心痛。不愿相信我的真心，最后换来一张绝情。不愿相信你的爱情遐尼啊冷，不愿相信我的真心，最后换来一张绝情。甘讲天注定爱你一生，真心换绝情。我绝情。哎呦，是个鬼畜神！是下面两个奇怪，哎呀，是你啊！小哥啊，我是你啊！我是听到安尼呼天抢地啊！吓我啊嘞！哎，那恁两个出来都无讲什么好话，一个是说我呼天抢地啊，一个说我更过分啊，鬼哭神嚎啊！我还没有说你靠背靠物。讲真心话，因为我的形象不好嘛，好像每次出来就主持节目，人家以为啊吴宗宪就是搞笑啊或干嘛，衣服没塞进，对呀、啊，唱歌可以吗？殊不知他也是83、84学年度金曲歌王啊，丢，一年是我无参加。哎呀，嘿呀，这个牛戏卡躲在人心嘛，没有倒过来，人心比牛肺。哎呀，这个扬名立万以后的自然就名利双收，开名车，观众是不容易接受，没有名车，对对对。看你们两位有一次在录影的时候，刷刷，像你们框架飙车啊，笑脸那个永兵，没有没有，哎呦，兵白个我们打，你们搞错，还要求号码，我一看你们，哎呦，车牌号码都挺奇怪，谁呀？是是是，一看就是花了一点钱，不是随便让那个，哎呦。那那个是随便排号，他那个车牌号码在有一些路面是不能行驶的。哦，好像就亮一下，哎呦，太亮眼。车吗？不是，因为那个声音啊，叭叭叭叭。哦，喇叭盖啊。哦，不是啦，他车牌号码叭叭叭叭，四个八。对呀。特别去标的，那个时候，还用标来。我的车牌不错，咔嚓 EO6668 EO6668 EO 就是好哦，也有它的用。6668，哎，不错啊。EO 哦，对的意思。不过你那部车的车牌也不错了啊，5978，哇，真正不错。5978，我就七。但是这是一个迷信。我跟你讲，我一定要换一个。啊，你被攻击了。我无想到这个英雄，你讲到底马上加兵干。啊，因哥哥，因哥哥的车嘛是啊，7878。那是蛮符合的。但是不能迷信啊，像我一个朋友，他买一部那个保时捷 Porsche， 哦，911啊，好，5858。哦，筹备几天？我发，我就觉得不好啊啊！我但是我讲不出来。但是第一天他说，我们一起到淡金公路飙一下，哇，那一定很爽，140的速度，电灰条也无生目睭，走来路中介小龙，砰一声，哎呦，那个电灰条讲弄掉以后，佮讲谢谢，规个人倒落去。直接又砸在那911上面，哎呦！结果呢，我们是奇怪，车牌号码不错啊，对呀，纳闷啊，怎么会5858有什么不好呢？后来救护车来，我们才了解，哎呦，5858，蓝灯体5858，哎呦，这样他的那个碎音，那是迷信啊，不要乱信啊。这个迷信到底有没有？所以你刚说什么名利双收，我个人在这里深表反对啊。你看你们都是开什么好车啊，奔驰的什么 BMW 加挂，我还是在开那个小车子，到现在还没换呢。是是，法拉利啊。哦，
哎呀，加速，我就喜欢修理你。工人掐架好像行，给人一个启示。哎，请说，车什么东西你都花那么多钱。那这个雅琪要不也好？哎，刚刚在请他做青菜，拜托给。你上我们这个这么隆重的这个节目，随便抓丢兵。拜托，这一件衣服也要上万块啊！哎，这个看来，今天是名牌哎，舅舅林阿妈的。不过林阿公哎，真的，今天口还是更名牌啊！啊，这是我是乔尼马沙奇耶！哎呦，乔尼。啊，这个是名牌啊，真的要流行啊，不能像小哥是最恶心啊。他这个录影跟作秀是同一套。哎呦，每一个艺人来都要讲，就是小哥，你真的是，对不对？节俭了，要改变一下造型嘛。对啊，被你们这样讲了，我也要改一下。我们应该换一下，你来穿这一套，我来穿这一套。啊，对，我穿这一套有复古的感觉。哦，那你穿就很符合年龄。很写实的，对呀、啊，我觉得我们当艺人还是要服装造型改变。对，我穿西装就觉得好恶心了，也奇怪，娃娃脸，有的时候太老气的 baby face， 挺 baby， 苦瓜脸啊，你 baby face， 谁苦瓜脸啊？卖我无心灵了，每个家伙都唱些苦瓜啦。对呀、啊，哎，但是很奇怪，情歌不死。对。卖钱的歌一定是情歌，很奇怪。然后你唱的越苦，苦到最高点了，人家就会想要买你的唱片，对不对？你看张宇，你说你干嘛呢？我那个已经是哭出来了，真的，那个才叫鬼哭神嚎，太奇怪。今天别忘了，我们这个虽然聊天很愉快，对对，我们三个也是都是歌王啊，你要知道。哎呀，没想到这是三金连线啊、我还三金鬼魅。哇，哎，这个从那边一条这个插过来，我们三个串在一起就是三金串烧啊。哦，阿丽啊，这一幅画的庆祝，这幅庆祝的挂，哎，去挂，那么几人跟几条挂起？悲歌啊，悲歌。而且啊，今天反正没有别的女性在嘛。哎，那么尽量靠调子挨出来。我们就是男生来唱男人的悲歌。好，那么我先打头阵好了。那可不可以让我们点歌呢？啊，你要点啊？哎，对对对，卖小欧了。刚刚有提到眼泪，而且我们又是男人，男人的眼泪，好好听啊！哦，这条歌我知啊，你先啊，男人眼泪。起苦酒一杯，我轻轻掉下一颗眼泪，都是为了你情人，我才干杯，我才干杯。我轻轻掉下一颗眼泪，我轻轻掉下眼泪，也是为了你情人，我才干杯，我才流泪。你给了我爱的妹妹，又让我尝到失恋滋味，恋爱的甜蜜，失恋的心碎，我不敢怨谁，我不敢怨谁。我高高举起苦酒一杯，我轻轻掉下一颗眼泪，都是为了你情人，我才干杯，我才流人眼泪。哇，完了，换你换。你把门来变心坎，我的命运却走你半行。真苦，人生应该也搁有希望，全阮的心情袂轻松，用阮青春换做你的愿望。也是袂当挽回你的怨叹，是谁人为你流
也知，是咱这份已经断命，也是缘分已经注定，感觉无希望，前路清清采采，我袂晓，是咱爱了无够，也是分外袂当陪你到老。到最后，我在梦中知你回头，啊，感情到最后，我在梦中知你回头。这个三姐，哇，好棒！丢你啊，丢我呀，丢你丢你，该我了。无论你怎样窈窕美丽，我已经不再对你痴恋。你的形影，你的一切，总是引起我心内的怨嗟。怎样吹也是吹袂醒我，真正有淡薄鬼哭神啊！哇，那个尾巴哎喂！哦，较早的演歌拢安尼唱，对，唱歌是一种趣味嘛。哎呀，不错，自娱娱人。三个歌唱下来各有各的味道，对，感觉很好，感觉不错。干脆我们三个出个合集，你看。好像你不肯的样子，你不能借用我的实力嘛？啊，谁借你的实力啊？夜郎哎，我今天对着你还开个假双拐，谢谢吴宗宪今天来到节目中，再次感谢，谢谢大牛加油，加油。